朋友聊世纪，替你入侵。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来看巨月楼有趣的2-2国王内战。那这场比赛呢是帝国模式啊，所以一开始呢是封建时代，那村民数呢也会比较多一些些，可以很快的赶快出这个肉马或是工兵，或是打一个围加驰骋的策略。但这个模式里来说，不太会有人去打驰骋，你打驰骋就意味着你地图要填土的地形，然后迅速围加才有可能啊。那在这种阿拉伯的形式来讲的话，会比较难为一点哦。所以封建时代啊，还是会大多打这个封建快攻、肉马工兵之类的。好，那这场比赛呢，有看到四位玩家都是巨鳄楼内战的，塔套、Hera、Dart 跟 Viper 啊，全部都是非常顶尖的职业选手。那这边可以看到 Viper 呢，是选择到了匈奴人啊。那匈奴人在前期的优势还蛮巨大的，因为不用盖房子，那他可以更快的去补下更多的农田，那军营呢跟马厩也可以更快的获得。所以这边呢 ，Viper 是稍微有一点小小的优势哦，但只有在前期。那中后期的话，由于我们一直在说这个单挑跟团战是完全不同游戏哦，所以 Viper 呢会采取什么样的策略哦，现在也暂时看不太出来啊。好，那这边可以看一下他的队友是 Dart， 那 Dart 呢是蒙古啊，那 Viper 跟 Dart 都是一个马弓文明的啊，一个是八折马弓，一个是马弓射速比较快的啊，一样都是有这个骑兵路线可以走，那蒙古的话是走草原骑兵跟大肉马路线的会比较适合，匈奴的话可能就是要走游侠了哈，或是这个达拉汗骑兵。那接下来看一下他的对手是这个塔套，塔套的话也是世界数一数二强的，我的心目的前三或者前四就是塔套了。那达达人呢，这个文明也是马弓文明，欸，他们是不是刻意都讲可以选这个马弓特化文明，看起来是。那达达的马弓呢是用免费的拇指环跟安息人战术，而且高打第一时伤会再更痛一点，对达达人的这个马弓是挺优秀的，而且在阿拉伯地形来说也不会太差，因为这边高地低地都蛮多的。达达人呢他后期也可以打这个火焰骆驼去炸对方游侠也不是问题啊。那接下来介绍一下马扎尔，那马扎尔的话是帝王时代有这个反曲弓可以使用，重装马弓可以到达最高的伤害哦，还有这个射程度加一点的效果。那马扎尔的团队加成，还有这个马弓生产速度增加，所以两边应该说四边打起来都是一个马弓大战啊，应该是很有可能看到的。好，那这边由于是国王模式的关系，所以大家都会有一只国王全部都躲在这个城镇中心里啊。那只要国王一被击败呢，那一方的文明就会立刻落败了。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绿色已经升到了城堡时代，马扎尔这边是35人口提到了城堡时代，结果两边都没有打一个封建快攻，但是都有下这个射箭场下这个射箭场跟马厩，但并没有大打出手，还是他们已经讲好了呢，那确实也都没有围死这边 Hera 更扯他干脆连围都不围， Viper 至少围一下正面好，直接开农。那目前看起来是有稍微讲过，大家都是先上城堡时代打马弓，那文明的部分也都是马弓特化文明这应该是有讲法才这样打的，正常来说不是这种画面才对OK， 那 Hera 跟塔套两家是一起汇合直接聚集起来吗？好，直接两个互相射射逼退的对手。等一下，他们两个不是同队吗？一三四五，他们怎么可以互射对方？等一下 ，What the fuck？ 这是什么样的奇景？没错啊，塔炮跟黑卵应该是队友，太神奇了吧！这场比赛居然他们可以互射队友啊？难道是没有锁定队友的关系吗？还是他们其实各自其职，自己是自己一家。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应该不会在观战模式里面两个在一起。那有可能是娱乐赛的关系，他们打得相当随意，也打得比较偏娱乐。两边在对射，
Viper 跟 Dot 怎么也在互打？好，真的大家都是走马攻路线啊，非常有趣。这场比赛已经不能用正常的天梯思维或是职业赛事去思考这场比赛了。好，两边都是用马攻大打出手，没有人展任何的僧侣或工程器，看起来就是在打一个基友楼内战啊，打这个马攻操作流程啊，看谁的马攻打得最适合。好，这边再继续往前点。好，这边往后拉。但马攻特化文明了，还有一些像是这个土耳其也是土耳其的马攻特化是血量比较多的。好，我们看一下，哎呀，被射掉了一些。结果跑来打 Viper， 突然打一打，打对方了。现在 Dot 被两家夹击。好，这时候看到 Viper 被打，然后这边要跟对方射一下吗？原来 Hera 跟 Viper 是同队的意思吗？直接进去射对方，还是其实是我错觉？好，直接撞到 TC 了，往里面冲！哇哇哇哇哇！这个 Dot 家里 BBQ， 但 Viper 家里也是有点惨。但现在马攻虽然还能对应得了，好，这边直接拦截 Dot 的村民，哇，击杀掉非常多的 Dot 村。好，那现在 Hera 跟塔超像是过得最爽啊！哇，这个砸一发，结果受不了了，转出工程器啊！哇 ，Viper 跟 Hera 是联手打我。好，这边继续拉，坐车过来。哎呦，砸个一发 ，Viper 也被砸到头破血流了吗？还行哦，好，这边会开门。好，塔套跟 Dot 是队友啊，他们是不是临时交换队友？原来蓝色跟红色是队友啊，好，现在看出来了，看来他们是有那个交换队伍。这场比赛真的太娱乐啊，这个观战面表已经完全混乱了。应该是 Viper 跟 Dot 黄红要一起了，结果变成敌对了。现在是蓝红红蓝配，自古以来红蓝配。现在是黄绿啊，黄绿联手，不是蓝绿联手，超越蓝绿的存在就是黄绿了啊。还好不是白绿 ，OK。这边看起来没有什么太大问题，但马攻怎么又跟没事，这里本来绿色跟蓝色就是敌对，颜色超级错乱的啊。好，那这边转出了冲车，开始要突破喽。好，看来他们是讲好只能用工程器跟马攻好 ，Viper 这边是想要夹紧，我们补了一些射箭场。被拆多少射箭场，后面就要补更多射箭场出来。好，这边一个反击，好，没有问题。那目前家里啊，这个塔套家里稍微被闹了一下，但好像被骚扰的不多。Hera 并没有非常积极的去进攻，反而是跑来救一下 Viper。Viper 这里要遇到的是大冲车，不是大冲车，三台冲车的冲击。Hera 现在在驰援的路上，好，这边拦截一下后方的马弓。好 ，Viper 下面的马弓一字排开 ，Hera 在后方直接做个包夹，但前方的城镇中心快要爆开。等一下，绿色不是队友吗？啊？然后 Dot 再打 Viper， 等一下，啊？你们在搞吧？然后 Viper 不能打 Dot 的投石车，看起来不行。然后 Dot 的投石车一直在找 Viper， 但是三家在瓜分啊！原来你是自家吗？三家分进，
自家开始被打了，是不是？自家像被其他三家五联合围攻 ，Viper 就是那个自家吗？没了 ，Viper 真的是没了，被砸烂。原来道特跟 Viper 真的是队友啊，他们这个锁定队伍了，看来没有，只有 Viper 是让道特继续队友，结果道特直接用投石车开始砸 Viper。好、啊，这边菲罗帮 Viper 打一下这投石车啊，帮中处一下叛徒，太狠了太狠了，这个真的有点夸张。好 ，Viper 只剩下一个城镇中心，从此继续往前顶。20只村民，好，道特现在是在期待 Viper 的村民会被打出来，还有这个国王也在这里。最后的国王在这，单冲车好像要留 Viper 一条活路的样子哦。好，这里马工就去偷点，然后就点掉了一些村民。好，这边赶快往回拉，下面19只的马工开始撤离了，看来要放 Viper 一条活路了。哇，这一把真是打得太娱乐，现在换成 Dot 要惨遭冲车的袭击了吗？但里面有投石车，应该是能守住，可以直接砸个两发。挡住应该是没问题，这应该是故意白给了。好，马工过来撞到 Hera 这边的一个状况，这边马工可以守住，而且这里还有三台投石车，这个为什么不理呢？道特现在是跟 Hera 同盟的关系吗？那 Hera 现在是好像无法攻击道特，道特这里被城镇中心也不会被射，看起来是了。到的是这边的攻道北吗？好，可以尽情的攻击敌人。好，那我们看一下这边的国王会不会被打喷出来？结果村民在修理，直接被投石车砸烂。道特太狠了，四季攻道北，在调解这边的纷争，在后面趁人之危想把国王打出来，但国王已经绕干了，溜之大吉，酸啊！冰山，赶快盖城堡。Hera 表示我也害怕极了，这里太多投石车了啊！哦，打到这边还是很努力的正面对抗 Hera 这边是背负受敌，这个背负受敌还是一堆投石车，还不是马工。好，这边投石车想要反击回去，但有机会吗？用投石车才能打投石车，秀一下投石车。哎，高打低没有办法一发秒掉，好，低打高才对，讲反了。有打右边这个，哇，没有打到，最后没有收掉道特的投石车，结果被砸了一发。现在黑拉也是风中蟾蜍了，变成一条青蛙了啊！好，这时候 Viper 有了一点生气啊，开始把村民往外拉，但是里面还是有一只国王在的。黑拉的马蜂直接放 Viper 的村民一命，然后结果他自己跑出来。好，看到城堡投石车要撤退了吗？还是觉得哎呀打不到国王，去找塔套玩好了。虽然塔套现在正常开农 ，Viper 这边不是 Viper， 这边是 Dot 有非常多的投石车，守家里。那这个马工应该是没有办法射 Dot 啊。这边投石车，这边投石车围得很好，三台投石车打一台搞定。好，这边村民是不能攻击的吗？好，真的不能攻击。还可以帮队友修理投石车，我真的会笑死。现在 Hera 自暴自弃吧，我真的谢，快帮队友修一下投石车。这个投石车刚才砸爆自己。这一场的队友实在是太混乱了，到底是谁是敌，谁是友，完全看不清楚。Viper 跟 Hera 是队友吗？看一下这里，盖城堡。哦。好，这时候 Hera， 马工还是要收村一下。不射。村民进去不会射箭，现在 Hera 跟 Viper 又是队友了。这场的敌我关系相当复杂，现
现在 Hera 也不能攻击 Viper， 但是 Viper 能攻击 Hera 吗？也没有办法啊，他帮 Hera 盖一下城堡。这个各种，现在唯一没有受伤的就只有塔套了啊，塔套现在分数来到7000分啊，帝王时代照理来说应该是可以点下的，结果 DOT 这边是先点下帝王时代的。啊感觉塔套也不是很认真玩，现在开始在娱乐。好，这边城堡覆盖，有没有看到 DOT 这边城堡不能设塔套哦？但这边投石车过来可以砸城堡吗？好，现在敌对目标是塔套，对上 Viper 是敌对。好，这边来打个一下，砸了一些村民收村。好，城堡盖好 ，Hera 这边的马弓开始被射烂，快跑！好，投石车赶快拆除队友的城堡。现在到头是三家都是队友的样子啊。好 ，Viper 这边看到你在前面开秀，那我来你家逛一下。啊，逛一下，逛一下。这里把弓也是两边互撞了起来。好，升到帝王时代的四季弓道北，道特投石车在砸，在这边收车很快，然后修。现在塔套这边也玩了起来。我完全看不懂啊，两边到底在干嘛？好，不是两边，我是四边。好，这边展出一台投石车，但是低打高打不死。换了一下，高打低换掉。哎呀，下面的村民也被终于投到了。这马弓过来会被投吗？看一下高打低。砸了一些血量。OK， 来吧，这边投打一些塔套的村民。Hera这边也想要及时包夹一下塔套这边升帝王时代的时机。那现在他又多了一个敌人，是队友。有一个内鬼啊，内鬼道特。哇，这边送的很快，好变中投咯，这个威力更强了。好，白牌这边是已经没有再继续能了啊，已经在开始乱打了。这个有可能是他们的二月新战队新活动了啊，谁才是真正的内鬼啊？看起来，为什么道特可以攻击塔套，但塔套却不能攻击道特呢？啊，这个巨头居然可以正常开闸，怪怪的，怪怪的啊！塔套这边只能用投石车反击对手回去，啊、所谓的踢地板，谁踢地板踢得更好，就可以反击回去的概念了。难道这是巨楼战队新开发的练习方式？结果这边 Viper， 怎么突然可以开始攻击 Hera 了？难道他们有个时间表，每五分钟一到，敌我双方就会开始改变，有没有可能？所以现在塔套跟道特真的像变敌对了，然后现在道特的队友是 Viper， 然后像 Hera 也变成敌对，感觉是哦，每五分钟就换一次。好，这边马弓想要变成敌人，但是结果先变敌人的是道特，道特这边直接使用投石车砸爆了大量的马弓。好，这边塔套这时候才意识到我的马弓已经被砸烂，但是他这边还不能攻击道特这边，道特这边好像不是最好声音子 ，OK， 搞定。好，那 Viper 这边可以开始打 Hera 了 ，Hera 现在可以打谁呢 ？Hera 应该是可以打道特的。好，这边在跑贸易了，奇怪，怎么可以跑开始跑贸易了？好 ，Viper 这边开始有回农迹象哦，突然想要回头开打一下。这个是什么输压画面？我们来看一下。这里倒车出去，看到 Viper 的投石车，输压输压啊，顶级输压游戏啊，完全看不懂。完全看不懂，真的觉得看不懂这游戏到底在干嘛。好，看到蓝方了，已经点下了投石车的升级，还有诺曼啊，轻骑兵，中投也点下去了。好，连马弓一直还想要秀，这就是一只独秀吗 ？OK， 这个独秀没了。好，这里预判，哇！到这边投石车打得真好，而且已经中投了，射程是9点。OK，
对，八点才对啊，他还没有点工程工程师啊。啊，这时候道特跟大家在这边不间断讨论，不知道打了什么，大家可以无聊可以在我们的留言翻译一下啊。好，这时候塔套转出了大肉拿升级，看起来他是有心想要拿下冠军的。但现在战局非常的奇怪 ，Viper 直接夺取了 Hera 的农田啊，直接原地开农。好，但是现在 Viper 也会被 Hera 打哦。那现在 Viper 还能打 Hera 吗？哇，不能打 Hera 了 ，Hera 的城镇中心不会被城堡射了。好，这游戏满满的细节啊，但 Hera 可以打 Viper 吗？好像都可以咯。这是一个你可以打对方，但对方不能打你的一个游戏。好，现在开始慢慢看懂了这个游戏规则。OK， 塔套这边，真的没过五分钟啊，这个塔套又可以攻击 Hera 了。但 Hera 这时候也变得可以攻击塔套咯。啊，两边可以开始互相伤害了。但为什么刚刚 Viper 会一次被三家打呢？还是其实被两家打，然后道特来乱的啊，感觉是道特来乱的。好，这边打完骑兵，砸到道特这边，说不定道特终于会被打了。Viper 这边忍很久了，是不是？火把开敲，开始用火把打人。哇，这个火把伤害力极高啊！虽然只有八滴哦，一下八滴，跟这个马上轻装兵伤害是一样的。好，这边中了大罗马咯。好，这里开始砸。Viper 的村民也被反击回去啊。这时候的道特是真的能打 Viper 也能真的能打道特啊。现在双方都在大打出手。好，还有啊，这根城堡变成道特堡，直接在道特的面前盖出道特堡啊。好，我车这里要砸一下吗？我不砸，还是现在因为道特跟 Hera 现在是队友，我暂时不砸。但火把过来，看到开心的画面，哎呀，你的投石车被我的达拉汉骑兵抓到了，但是 Viper 没有继续打，想要秀一下吗？练一下走位，有想法吗？又上前开敲，给道特一个机会，结果道特表示，哎呀，没有把握住好。所以 Viper 又回去打了，是不是？结果到头一个不讲武德，绕了一些蒙古图记出来，射烂这些打烂骑兵，搞定。好， Viper 现在是已经是最弱的玩家了啊。那现在应该是看大赛哦，要看这个地方哦。Hera 跟塔套，但是还有一分钟，你们的敌我关系会改变吗？还能打，还有40秒，这边还在大打出手，道特这边还在偷抓一些东西。好，Viper 没有要继续回农的意思吗？好，车米数还是有点少，50寸而已。好，这边投石车开砸。好，在 5秒钟就要变成40分咯，这样还可以继续攻击 Hera 吗？可以砸掉。好，这边箭矢还在射哦，看起来塔套还能打 Hera， 那 Hera 也能打塔套吗？也可以。哎呀，有点看不懂这个游戏规则了，怎么两边没有改呢？还是其实改的是另外一边？哇，真的是啊 ，Viper 变得不能攻击 Dot 了，但 Dot 依旧可以攻击 Viper。看来 Viper 现在只能逃了，所以现在 Dot 拥有无敌时间。好，那连 Hera 也不能攻击 Dot， Viper 跟 Dot 都不能攻击 Dot 这边， Dot 现在过得很舒服，现在先全部集火这个位置。好，巨头架了起来。好，两边落马也在互打。好，左边有一些落马，不是落马，骑士也在抓村民了。Hera 的骑士怎么那么多啊？哇 ，Hera 是马扎尔，难怪会想打骑士，说明待会可以升顶游侠。好，那目前前方这个城堡顺利盖起来了，也拆除掉了塔套这边的城堡。
那这时候道德可能要让 Viper 不太好受咯。蒙古图记这么多能够解得掉吗？里面只有一台青铜。好，把这个国王放在这个位置，新盖的一个城堡，想让国王住，不知道会不会被发现呢？好，准备冲车，一直在顶。顶顶之后又不顶了吗？这边司护甲也补下了，大超这边防御已经提升到最高。好，冲车顺利解掉了塔套的城镇中心，但还是没有发现国王的踪迹。现在国王在哪呢？塔套的国王在田里啊，暂时没有被发现。好，但黑拉一向在猛攻塔套这边，想要拆除巨型投石机，但还差一刀。哎呦，顺利拆掉了一台。下方的蒙古突击看到了黑拉，但是两边不能大打出手，现在是队友状态的样子啊。但 Viper 可以对塔套进行射射，哦，不是塔套，是 Dot。哇， Hera 跟 Dot 都是可以打 Viper 的。想再找 Viper 的城堡，哎呦，找到了，就是这一根吗？ Viper 会因为这些骑士而死去吗？国王在这根城堡里面。好，现在这里有非常多的重装骑士跟落马一直硬顶，这时候转出了重装骆驼。打打这边的重装骆驼可以反击了，国王依旧在农地里面没有被发现。好，看到右边这里，哎呦，这时候 Hera 终于可以反击倒腾回去了。哇， Hera 表示我忍你的冲车很久了，赶快让我看看你的冲车到底有多勇，用这个大罗马及时反击回去。好，这时候 Viper 在后面围了一些村民，好，赶快隔离一下。这个不知道隔离在这里是什么意思。好，这边哎，经过骑士砍一砍，就突然不能打 Viper 了。哇，这个时间是怎么切换过去的？还蛮奇怪的哈，突然又不能打。这场真是世界帝国里面有史以来最混乱的一场。到底什么时候能打对手呢？什么时候是不能打的呢？好，现在 Viper 好像进入了无敌时间。这里大罗马跟 Hera 还在打，还是这两边要等十分钟，可能五十分之后才不会进入交战模式呢。好，这时候 Dot 看到 Viper 这边的城镇中心，好，我们先来拆除一下，这里青铜有机会打赢吗？哎呦，但是 Viper 也可以打这个 Dot 哦。他说 Hera 的国王在这，他在哪啊？聘灯的，来告诉其他两家，他的国王在这。现在两边可没有时间理 Viper， 但是现在变成场外边缘人了，没人想理 Viper，Viper 现在没有战力，现在三家已经大打出手。那现在谁是敌，谁是友呢？现在塔套跟 Dot 是队友，要一起猛攻 Hera 了吗 ？Hera 这边能挡得住两家进攻吗？OK， 现在两边没有办法打。好，来顶一下，直冲国王吗？现在黑拉把所有的兵力集结在这个城堡面前，想要守护国王。好，冲车先抵掉周围的建筑物，马工就去做一个拉扯动作。这时候放了非常多的大罗马到了道特家里，难道是在一分钟道特跟塔套就能开打吗？好，但这时候塔套还不能攻击 Dot， 但 Dot 却可以攻击 Dot 啊！哦，这个哦，太复杂，太复杂，太复杂。Hera 也可以打 Dot， 为什么 ？OK， 还有30秒。好，再来看一下塔套这边到底是能打谁呢？还有20秒变成50分钟 ，Hera 这边一个大罗马绝地大反击。这里36只的蒙古突击反击效果应该是非常迅速的。好嘞，可以射光这边的单位。好嘞，搞定。好，来到了下一个50分钟，我的时间来到了5分50分11秒。好，右边这根城堡暂时也没事，但是现在塔套可以打 Hera， 但 Hera 不能打塔套，怎么办？ Hera， 你现在能打的好像只有 Dot 而已了。
但是塔套是可以打你。然后这个模式在加强巨楼战队国王的躲藏能力吧，感觉有点太不必要了。好，这边到的冲车还有这种多台，哇，十台在家，在 Viper 家里附近绕来绕去。好，突然塔套也可以打 DOT 了， DOT 家里一堆村民被大罗马屠杀，现在 Hera 跟 DOT 还有塔套三家一直被瓜分当中， DOT 现在是受到两家的夹击，绿蓝绿终于和解了，蓝绿大和解就是在这一刻啊。然后红色有点危急，被两家夹击，怎么办呢？蘑菇图自己能够夹得住吗？好，但这边大冲车直接顶爆这根城堡，但这边的国王已经逃之夭夭，留之大吉。阴酸白粉在帮忙拼灯，哎，快看这！那时候黑老又赶快盖了一根城镇中心，想要给国王住吗？好，黑老拉了非常多的肉马去解这些冲车，应该是能解得完。好，那蘑菇土地数量好像有点多。好，这边继续顶。好，这边城堡守住家里的内乱，但道特这边村民只剩下32村了，刚刚被这波落马砍烂，家里没剩多少村民，甚至村民数跟 Viper 没什么两样， Viper 只剩20村。好，这边高达第一反击回去，现在两家夹击有点难受。好，那 Hera 这边有新的城镇东西，让他的国王可以住进去。好，这边 Viper 又被打了，然后这边又看到，哎，你怎么偷开 TC 呢？好，船继续追击这两台冲车，开始拆除农田作业。哎，但是两边都可以互打哦。啊，那还行，道特跟塔套又可以互打了。我们再稍微拉扯一下。好，这个城堡被手撕掉。魔图技在双线拉打当中，这边也在拉，这边也在拉，道特这边宝刀未老，双线拉扯还是有一套的啊。这边拉完了，好 ，Piper 家里也是一片荒芜，冲车应该是解不掉，而且附近又一堆肉马，看到村民就会去追。啊、OK， 佩尔把这个国王放在这根城堡里面啊。看一下，还是要防一下。好，这时候 Viper 居然在围 Hera 的国王，想要把这个国王放在这里。哎，结果这时候塔套怎么突然死去了？我们来看一下塔套是怎么死的，他的国王是哪时候被击杀掉的呢？完全没注意到。好，这时候他的国王在这里。看一下这边落马在找，哎，国王到底在哪？哎，结果 Hero 看到了你的国王，看一下，哇，几刀的时间就可以砍死国王，塔套就变成第一个死去的文明。哎呀，没想到最繁荣的帝国也会因为失去了国王而分崩离析吗？ OK， 那 Viper 虽然国力最低，但是现在在开搞，看可不可以把 Hera 的国王给围起来，但 Hera 已经看到想要逃啊，看到的时候赶快全部地掉算了啊，换为城镇中心吗？但这个有田哦，这个围不起来。好，国王在逃了， Viper 会帮忙拼灯吗？好，道特这边是继续防守 Hera 这边的村民数还有130村，落马的数量还很多。结果塔套被处理掉之后， Hera 可以专心处理道特，道特的国王在这个城堡里面。哎呦，砸了一发，哇，这里马弓射得很开心。好，终于可以攻击了吗？现在 Hera 也可以跟道特互打。这时候 Hera 的眼里好像只想要去打 Viper 现在应该要被 Hera 给盯上了。 Viper 一直在搞 Hera， 但 Hera 无视于捕，没有办法做任何事情，就只能眼睁睁的看他在盖。还是还有两分钟无敌时间，60分之后 Hera 就可以去打 Viper。
有可能啊，想把所有的落马聚集在这里，像 Hera 跟 Viper 是同盟关系的样子哦。虽然现在 Viper 的城堡也不会对这些落马进行设计。好，那 Hera 要拉一些工程去攻城吗？还是要拉一些村民到前线这边盖呢？好，这时候道特拉了一坨蒙古突击过来，是要帮忙协助攻城吗？有巨型投石机吗？大冲车没有。好，这里两个家又开突然开打，哎，奇怪，塔套死去的肉马还会跟灰马互动的。白粉的国王现在被兵临城下，看下这里，哎呦，道特会被城堡射哦。好，这边冲车按了几台。是要冲 Hera 吗？还是要冲 Viper 呢？好，这边看到 Hera 的光像被 Viper 围住，但这里还是有个洞哦，可以从这里出来的，所以也不算是完全的围好。好，这时候国王赶快绕干，这时候突然 Hera 可以打 Viper 了 ，Viper 赶快逃啊，快逃啊！这时候道特拉了一些村民想围国王 ，Viper 的村民岌岌可危，这一个肉马能跟得上去吗？看起来有点困难。国王的跑速 1.3 应该是能追得到的， 1.6 的跑速怎么可能追不到呢？这时候终于要冲到道特家里，拖到这里的城镇中心里，直接躲在敌人的挂号战死的蒙牛里。好，继续跑，继续绕干，继续绕干。好，一分钟了，想要 Viper 战死三拳的，躲进去，就又赶快出来。好，借着道特的城堡去解掉一些肉马。好，这时候道特来帮忙射一下吧。这时候 Viper 在拼灯，他的国王在那，快解决他。哎， Hera 现在没有办法攻击道特，道特这边的经济实力非常的，不是经济实力，军队有点强大，蒙古突击的数量还有33支啊。当然这边肉马完全没升了，刚升上去轻骑兵。啊，这边肉马数量有点多。但 Hera 能打道特吗？可以打咯，那这边肉马可以往上贴。好，白粉的光箱躲到这根城堡里。Hera 的绝地大反击。Hera 能够夹得住吗？看起来有困难，但这边冲车开始突然想要偷顶，但这边被肉马抓到，应该是暂时没有办法。好，联盟突击很卖力，已经击杀了85支单位。OK， 两边还在开打，这时候 Viper 的国王在往下逃，快逃快逃快逃！好，现在国王暂时没有事，现在两边的国王在里面搓麻将，还缺两个国王。还是他们是在打这个李大小，还是德州扑克？两个人能玩什么啊？黑白棋、五子棋、围棋、西洋棋啊，应该在下西洋棋。麻将的话也缺两个人啊，反三人麻将也行啊。好，这边肉马往上贴，收掉了这台巨型投石机。好，道特这边还想要继续往前推进吗？看起来暂时没得搞，五分钟过了，哇！结果 Viper 的国王直接被排泄出来。这时候 Viper 终于倒地。好，那前线这边也是打得不可开交 ，Viper 直接被排泄出来，原来是正是每五分钟就替换一次敌我关系啊！啊！Viper 可能没有计算到这一点，下一刻就是他跟 Dot 变成敌对了。好，那 Hera 这里有非常多的落马，想要挡住蒙古突击跟落马进攻。两边突然不打了。国王放出来了。三边单挑局面，两边会怎么打呢？好，两边都派出自己的国王，这边是要干嘛呢？
好，拍到一个空地是吧？是说拼灯，到时候再拼这边灯。是叫 Hera 的国王也来这。好，这边把这个东西都滴掉。哈，蒙古的国王看起来有点胖胖的，蛮可爱的，胖嘟嘟的摇摆。Hera 的国王在哪呢？好，在这里，看到。Hera 的国王也慢慢的往右边这边赶过来。哎，这边巨型投石机架起来，是要干嘛呢？好，这边滴掉落马。哎，两边突然不打了。好，这时候把罗马滴一滴。好，两边都产了一台巨型投石机，难道这边是要来赌一人一发，看谁的巨头比较准，然后来击杀对方的国王吗？好，看起来是哦。OK， 这个村民要偷打国王吗？啊，没有，去旁边告哨站。俄与人之间的信任，就看这一刻，两边都有自己的巨型投石机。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谁的巨头比较准。哎，这个巨头怎么偷打？啊，应该是没有按 S 停止攻击哦，它自动开火了。这两边到底在干嘛？好。两边国王都在这个决斗塔之中啊，是算决斗塔啊，决斗空地之中，谁的巨型投石机比较准呢？两边的国王已经准备好上了表演舞台，第一发是道特的巨型投石机会打中吗？哇靠，打中了！我们恭喜道特拿下这场比赛胜利。真的看不懂这把到底在干嘛？最后国王死得非常惨烈，哎呀！恭喜道特拿到这场巨楼内战的比赛表演啊！那我觉得这种比赛其实蛮有趣的哦。好，希望以后可以多跟各位分享这种有趣类别的比赛。好啦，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喽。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请记得帮我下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喽，各位，拜拜。